40岁的徐若瑄怀孕5个多月，被医生下令要卧床安胎，餐餐都得在床上解决的她，今天上午在社群网站po出躺着吃吐司煎蛋的照片，还苦中作乐地说 ：“Good morning， 这招不错吧？盘子放在锁骨上，方便自己取食物。”怎料文章一出，眼尖的网友就毫不留情地讥讽她 ：“B 宝的妈咪，那也要有锁骨才行，锁骨都快看不到了，薇薇安要变菲菲安了。”躺到都水肿了，也不要一直吃，多运动哦。也有网友认为他吃相糟糕，每天都躺在床上，对自己保护过了头，甚至连黑眼袋都被拿出来说，真是叫身怀六甲的菲菲安，哦不是薇薇安，情何以堪啊。幸好还是有不少粉丝替他打气加油，留言送给他满满的祝福，称赞他素颜还是美人。希望躺在床上观看留言的徐若瑄心情不要太沮丧咯。耶稣乐新闻中心特别报道。